爱某甘愿出去找头路。不过老板讲阮年纪无偌济，我若认真打拼，毋惊着艰苦。无论是毋是真正艰苦的头路，真正头路，毋通惊艰苦。每日打拼毋通糊涂。爱无真艰苦。早起来打扮叫阮穿便素，阮嘛无嫌一道空客真错咯。为着爱，我甘愿接受着苦楚，也是个人后来入着甲阮小照顾。无论啥代志，条条着后你，为着爱我才着受苦。哪有啥法宝？头路食甲2、3年后娶母某，不过我也认真继续食头路，真心做。情小姐来做某，果然做着2个小姐，看来差不多。一个真好囝，看来无通水；一个真水，毋过三只。要娶倒一